使用方法：稍用点力打开笔盖即可书写，旋转握位即可和笔身分离进行入墨。钢笔入墨的方式：一、吸墨器；二、墨囊。将钢笔笔尖插入墨水中吸墨，吸完墨后可立即书写，或使用墨囊，将墨囊较小的一端插入握位卡紧。使用墨囊需要等待墨水流入笔尖才可以书写，可以稍稍挤压墨囊，加速墨水流动。